一百零八年，全民防卫动员暨灾害防救演习，高雄准备伫咧古台湾灯会举办的场地来进行着救灾演练。演习如果家己起受着规模七级以上地震，造成着房屋严重倒起、道路桥梁毁损、亚速公线断气、火灾事件等等复合式的灾害，演习中动员着中央、地方各军、各有志工团体等等，来进行着搜索、避难和紧急救援，各有物资运补等等的工作。该市政府为加强灾害准备、防灾甲救灾功能，高雄将伫台湾灯会场地举办平安五号演习，同步发布灾防各件讯息。发布范围为该市东区民乐街、新民路、溪民路、朝阳街甲强河路口附近。该市政府表示，平安五号之后过程是模拟该市发生规模七级的地震，在灾害发生时，会使发挥灾害抢救加紧急应变能力，并结合政府甲民间的力量，落实中央甲地方之间的互相帮忙，以提升民众防灾共识，减少灾害损失。而这次演习，唔单是该市政府，也佫结合国军、中央各单位以及民间各救援团体机构共同演练。更重要的是，将防灾理念融入教育，学习第一时间如何自救救人，再由公部门精准救助，让灾害程度降到上低，保障市民生命财产安全。新闻社民间市采访报道。